关心地方大小事，散播在地正能量。大家好，我是侯孟凯，欢迎您继续回来收看《希望好所在》。希望好所在。我们节目从前年的1月开始开播以来，一直到现在已经两年多的时间。其实两年多的时间真的是咻一下，马上就过去了。回首想想，真的是蛮快的一个时间哦。那每个礼拜有两位不同的来宾来到我们节目现场，透过这样的一个深度的每位来宾半个小时的专访，真的是可以发掘很多在地的人事物，跟我们在地可想而知就之前都没有听过、没有了解的一些很有生命力的故事。所以我觉得常常透过这样的一个节目，真的是让我们了解到说，其实这里地方之所以为这个希望的好所在啊，这不是说这个地方有多么的特别，而是说在这个土地上面生活的人，每一个人都奉献自己的生命，每一个人都奉献自己的经验，按一点一滴的让我们生活周遭变得更加的美好哦。所以今天呢，一样希望好所在为您邀请到很重量级的来宾，也欢迎您把手边的工作放下，手边的遥控器放下，坐下来静静的欣赏我们今天又为您带来哪些精彩的内容呢？好，讲到我们地方，尤其是淡水，其实从以前发展到现在，有非常多的文化组织是值得我们细细去发掘跟了解的。而有一句话说得很好，观今一见古，无古不成今啊。所以呢，现在我们就要来好好的了解我们在地的文化特色喽。所以今天特别为您邀请到的，这个是我们淡水文化基金会两位的导览老师，而这两位导览老师都是非常有经验的。来，我们是不是特别欢迎我们洪德昌老师以及我们陈志富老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各位大家好，我是洪德昌。各位大家好，我是老淡水人陈志富。是，好，那两位老师是不是可以先帮我们来聊一下？是说，就淡水文化基金会，当然这个组织哦，它有一些的一个这个推广的宗旨跟想法，对不对？那您两位什么样的因缘际会加入了我们淡水文化基金会？那并且目前主要在推动、推广以及在介绍的事情又是哪些呢？我们先请洪老师先来好了，好不好？好，那我就讲一下我这个加入这个基金会啊，这个心得好了哈。那早期哈，因为我本身哦很喜欢旅行，那在台湾我跑了很多地方哦，发现台湾有很多很好玩，而且对这个一些历史文化哈，有让我们很可以去探索的地方。嗯，那有一次啊，因为我在淡水啊，有一位朋友跟我讲说，在文化基金会这边啊，有在招募这个导览老师啊。那我就这个一时啊，兴趣来了，因为第一个我喜欢的这个历史，第二个我很喜欢去探索不一样的东西，包括这个生态也好啊，古迹也好啊，只要有听到有这种讯息的话哈，说实在话，工作放着我就赶快跑去了啊。嘿，这是我很大的一个兴趣。那当然，今天我可以去做一个导览员的话，这是真的是梦寐以求。对，所以就是再怎么样都要去参加。但是参加了之后，非常非常的不后悔。而且心里面觉得很满足。如果说今天我错过了这个机会的话，我会觉得非常的惋惜，很可惜。是，所以这真的是因缘际会，就是您自己本身是很喜欢这些文化的、有历史的、有深度的这个事情。对，本身也是我们老淡水人。对，对不对？没错，我在淡水这边的话，从我爷爷跟我爸爸到我这一代，事实上已经到我已经到我是第三代的了、哦、那已经有到我儿子已经是第四代了。是，那后来我慢慢的在这个基金会里面，我发现其实淡水有很多地方是值得我们去把它发扬光大的。你像你看淡水有这么好的一个历史文化，有这么好的一个古迹、让我们去探索，那为什么很多人就是偏偏没有去发现这么、这么一个大的秘密呢？我觉得非常的可惜。所以我加入这个基金会之后，我就下定决心要让更多人去了解这个淡水的好所在、
在哪个地方。嗯，对，就是每个小细节小环节它背后的历史文化意义特色在哪里、嗯、对不对？对对对。是，那我们的陈志富老师，您刚刚有特别在自我介绍的时候有讲到您是老淡水人，对不对？那您怎么跟因缘际会跟我们这个淡水文化基金会有这些连结呢？我小时候是在公民街长大。对，公民街在淡水是很古老的街道之一。 那我家又住在庙旁边，嗯，所以小时候那种淡水供庙的事情我常常会接触到碰得到。嗯哼，我记得游行的时候，游行之前要先练习嘛，哦，敲锣打鼓舞龙舞狮那个都要练习，但是回到那个时代，哦，没有什么广播器，哦，结果庙方的人很聪明，过来龙了囡仔就挖来，结果真的是这样子，当当当当当，对对对，就过龙了，小孩子舞龙了也会过来舞狮，反正他们就过来了。因为那个时候，像我是国中第一届嘛，对，那我们那个时代根本小时候没有电视可言嘛，都不没有什么，更不用谈电脑了，嗯，所以说很多小孩子，而且乡下的小孩子比较淳朴，嗯，他比较没有去沾染那些城市人的那些商业味道，所以说海边很多小孩子就热衷于这个。那就是后来我学习，就是学业完成到国外去，去美国住了十几年再回来，我说淡水真的很特殊，嗯，就是说它包容了很多文化，不一样的文化，不一样的朝代，哦，到现在即使说脚步进步了这么多了，但是很多淡水的地方还有古时候古早的那个老味道，嗯，那我觉得这个老味道，哦，是别的地方所没有的，哦，嗯，这里有洋人味也有汉人味，哦，甚至有一些原住民啊客家都有不一样的族群。那大部分的人在淡水待过了，他们都喜欢淡水这个地方，哦，那今天如果说集合大家的力量，哦，把这些淡水这些文化包容起来，然后又把它发扬光大，让淡水能够成为一古一今一中西的城市，嗯，这是一个很好 的理念，啊，对。那我有一次跟基金会碰头，他们想知道一些淡水的东西，我就把我所知道的又去找一些地方的耆老啊访问他们，把他们所知道的讲出来，结果从他们身上又发掘了更多古早的东西，嗯，那我觉得很多人说来到淡水喜欢淡水就住在淡水了，嗯，那我想就趁这个机会把我所经历过的看得到的接触到的就把这些淡水的东西挖掘出来，然后把它传播出去，让人家知道淡水的美，淡水的好在哪里，所以我就加入了这个基金会导览的志工团体，这样子。嗯，对，等于是说透过这样的一个有系统组织的一个推广，把一点一滴大家你可能知道一些我可能知道一些，然后以及一些耆老珍贵的一些文化我们都汇整起来，并且有系统的可以再告诉更多的这些民众， 对， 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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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嗯，是。所以志富老师您之前有提过说你也在美国有住过一段时间，那时候是工作吗？我们家移民过去。哦，是。那您自己又觉得多没关系又回来？我多没关系，哦，但是我爸爸妈妈退休了以后，哦，回到台湾来住嘛。啊，我哥哥姐姐妹妹都在国外，okay，但是要有年轻人来陪他们，这个就是淡水人的味道，哦，他不会因为说你跑到一个比较的地方就忘记了这个乡土，嗯，所以我决定回来，后来就回到淡水来，回到淡水来一住就待下来了，就待下来。对对，那我现在我一直觉得我的选择是对的了，是我做了一个我应该做的事，也回到我喜欢的地方，嗯，这样子。对，其实我们说推广一个城市的文化是需要热情活力，而且这些热情活力其实会感染的。我觉得今天洪老师跟陈老师两位老师坐在这边哦，就是哎，感觉起来他们讲到这个淡水的文化都很像是在讲自己家里一样，对，很开心很兴奋很迫不及待想要分享给大家。嗯，对，那我们就来谈一下，是说淡水文化基金会有推出一个叫所谓文化街车，对不对？嗯，对，哎，这是什么样的概念？蛮特别的，而且文化街车是不是就像是我们有些时候去国外旅游看到那种双层巴士啊，嗯，然后这个可以去在各个景点去了解，
的这个一个游览的车辆、嗯、那是不是可以请洪老师先帮我们来谈一下，是说当初怎么会有这样的概念呢？还有这是怎么样实际运行的状况？好，那其实我们这个基金会的这个文化街车哈、嗯，最主要就是我们刚才有讲有提到的，淡水有这个好山好水，有这么多的古迹好玩的地方啊，但是一般呢、啊，大部分人来到这个来到淡水之后哈、啊，总是就是说去老街走一走，但是老街走一走的话，精华地段，都没有去看到。也没有去走到、哦、那这样很可惜，走马看花，对、嗯、甚至就是说你想要去吃个这个小吃，淡水在地的小吃到底是在哪里、哦、也都不知道啊。所以来淡水之后，早期来淡水没什么啊，看看山啊，看看海啊、嗯、你也看不到山，也没有看到真正的海在哪里嘛、嗯嗯哦、海漂亮的地方你要从哪个地方看，这才是重点，就内行人对部落给你知道，没错。所以说我们秉持着这个要发扬淡水的这个在地的文化，跟这个在地的这个景点，还有介绍一些古迹，让所有就说你所有来淡水的人可以尽量去了解淡水，从最早淡水开港一直到现在淡水的景象，它有哪里不一样，值得我们去探讨的，值得我们去追索的这一些内容，我们就透过这个街车这个观念啊，来带领大家先去做一个简略的了解。如果你觉得这个地方好玩，你可以自己单独再找个朋友或是亲戚，你觉得可以全家，或是说你觉得可以有更多人一起去到那个景点去那个地方探索，或是去那边游玩的话、嗯、我觉得这样才是你真的来淡水得到的那个好处在哪里。嗯哼，是。哎、欸，那洪老师请教，现在我们的街车有去到哪一些景点？嗯、是我们哎、欸，这个可能大家都会很受欢迎，然后并且就是这些景点都是真的淡水的代表性的景点。好，那其实我们这个街车哈、哦，它一个理念啊、嗯，就是说我先介绍淡水的在地的大部分的景点，让各位知道，那这个只限于在哪个位置而已。我们没有办法说一一把它解说的很详细，是，但是我们还是会做简略的这个导览。好、嗯哦，那像我们街车一开始在我们的这个文化基金会这个地方，嗯、也就是百年的仓库，好、哦，这个百年这个壳牌仓库啊，也是当初淡水开港之后一个很代表性的一个所在啊。嗯哼，之后我们会带领各位哦，再到就是银山寺，啊、嗯，但是以前叫做顶宫或。嗯，好，顶宫庙，这是以前的讲法。那当然现在不一样，时代不一样，它一个变迁啊、嗯、那这个银山寺啊，它也是一个很古老的一个古迹，好，它目前也是一个国定的古迹。对，好，那过了银山寺之后，我们会带领各位再到这个街车，它会一直开到这个淡江大学。嗯哼，那当然淡江大学也是有很有历史的一个地方，坐育英才无数。没错，没错，没错哈。那街车我们继续开，过了这个淡江大学之后的，他会介绍我们到那个淡水最老的这个老街，嗯、叫做甲定，也就是现在的重建街。嗯、对，那这个给阿定啊，它有很多的特色啊。如果说我们要一一把它阐述的话，可能也不简单。不过这个街车它是过去而已，它没有办法让各位下车。嗯，再来的话，它会带领我们到这个所谓的教育一条街，也就是现在淡水的真理街。是，上面以前如果说早一点的话，老一辈他们都知道，上面有一个一信幼稚园，有一个纯德幼稚园，有一个淡水国中。有一个文化国小，然后有一个淡江中学，再来就是现在的真理大学，这也就是淡水所谓的教育一条街啊，从幼稚园、小学、国小、国中、高中、大学都有了，是，这是蛮珍贵的一个地方，蛮有特色，我们在地特色，而且在这个地方啊，有很多的古迹哦，就在这条街上面，像淡江中学。这个学校非常久，我是淡江中学105届初中部毕业哦，是。那想想已经好几百年了，对，相当久了。那像这个我们在我们淡水啊很有贡献的一位洋人，就是马街嘛，他也是在这
这一条街上面有一个马街故居。嗯哼，哦，那像我们那个前清关税司的这个官邸，也就是现在的小白宫，也是在这一条街上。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古迹，就是牛津学堂啊，哦，就在现在的政理大学里面。嗯，我们过了这个政理大学往下走的时候，就会碰到这个红毛城。嗯哼，对，是非常有代表性，也是淡水最重要的一个古迹，是，也是我们这个台湾啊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古迹。嗯，是，因为它从这个西班牙人，一直到现在，已经历史相当悠久了。对，我记得那一天大年初三才跟侯友宜市长一起去红毛城啊，那时候就讲说好像经历了九个这个国家的统治啊，所以说他换了九面国旗，对，没错，到现在是中华民国国旗，没错没错，所以说其实每一个地方都是很值得去花时间停留。那陈老师，您自己现在也都在带这个我们文化街车的导览，对不对？对，所以说像刚刚这样的一天，我们会有多少的这个导览的班次？那还有就是说，您自己这样导览下来的这个时间里面，您觉得，大家的这个反应啊，都对于这样的一个文化街车推出之后的这个回馈跟反应怎么样？我们街车是每逢礼拜六，早上9:30，对，到下午4:30，一共有7班车，就是中午12:30那一班车，因为吃饭休息，对。每天有7班车，一班车每个小时开一班，每个半小时开一班，对啊，隔一个钟头就开一班就对。啊，对对对。那基本上一班车大概可以坐差不多18个、19个人。那，如果最主要就是说，因为人家说淡水是个山城，对，上坡下坡很多，是啊，很多地方真的是你要上坡下坡这样跑远一点才看得到它特殊的文化在哪里。大部分很多人在淡水都是走中正路老街，大不了走海边。那这两个地方就是比较观光味道比较浓了，但是没有那么多的城市味道。海边有很多海边的文化，但是跟现在跟以前改变的太多了。那我们这个街车的用意就是说，让大家先概括性的认识一个淡水。淡水这个文化街车可以带到比较高、比较远、比较深的地方。让你去看看这个地方，如果你喜欢哪一个地方的特色，哪一天你可以自己来，再另外坐车子啊，或者开车到那个地方继续去品味这样子。如果你喜欢寺庙，你去叫寺庙；你喜欢山区的，你就跑到山区去；你喜欢文化的，我们有文化一条街，你喜欢山味味道了，我们那里还有什么渔人码头啊，海边的文化，或者是中正路老街这些商业的文化，就是说。凭你自己的喜欢这样子，那我们最主要就是说，先把这个概括性的想法传播给来淡水玩的地方。我听说很多到淡水有很多什么艺术家，他一来淡水就喜欢的，因为淡水你做一个艺术的工作，你也许要有那个气氛才能够培养出那股灵韵吧，对不对？对。那所以说，我们的文化街车的理念就是这个样子。像我早期。我读淡水国中，后来我读的是五专，就是在真理大学的前身。对。那我在走中正路老街，从小走到大，到现在我也很喜欢走。那以前就是每个店每个自己的特色。他早上开门，晚上关门，他也不管你赚多少钱，他觉得他做了他的工作就好。然后那个时候，早期还有很多巷弄小吃是淡水人才知道的，但是现在因为改变太多了。很多巷弄小吃都几乎消失了，或者是移到别的地方去了。那我们站在老淡水的立场说，淡水应该不是只有看到现在你眼前看得到的东西，还有一些古老的东西，像淡水山上有山文，海边有水文，还有一些马街博士啊、杜聪明啊，甚至李登辉啊，他们这些都是人文的故事，都很多就对。所以就是说，我们街车这个理念就是要把这些东西把它。挖掘出来，呈现在大家的眼前，希望大家来慢慢去看，慢慢去体会。对，等于是有系统性的，在短时间内可以先概括的让
远道而来的朋友先了解一个通盘的一个概念，那之后你当然想要细细的品味，有些人喜欢这个寺庙文化，他就再多琢磨；有些人喜欢这个画家文化，就多琢磨。因为像孟凯之前在嘉义市政府担任文化局局长，我就知道说我们的这个台湾油画大师陈澄波，他就是在淡水这边有画下很多的像淡水戏照啊，然后像这些油画。哇，都是复比式拍卖，也非常高价哦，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就是刚刚我们陈老师跟洪老师有特别提到文化的底蕴哦，真的是让很多的这些爱好艺术家都来这边都屌啊，真的是黏这个土地是会黏人的。哎，那洪老师您自己就是本身这样子导览，您算导览多久的时间？那你自己的心得是不是也跟我们观众朋友来分享一下？好。其实我发现，就是说，在我导览这当中，有很多的这个游客啊，他们经过我们导览之后，都会大吃一惊。一般来讲的话，他们来到淡水，就是刚才所提到，淡水没有什么啊，就是这个老街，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中正路这条街，这些老街，他走一走啊，其实也没有什么，就反正就是人挤人嘛。但是经过我们导览之后，他们觉得就是说。原来淡水还有这么多好玩的地方，而且这个地方，你说我要看景，真的那些地区啊，你看的这个景色，比如说你要看海，在不同的这个点，跟你在老街看的这个景色是完全的不一样。不同的时间、不同的角度，看到的就不同。没错，我们打个比喻来讲，比如说我们在淡江大学看这个淡水河，还有我们在这个红毛城看淡水河。甚至就是说，我们到这个高尔夫球场那个地方去看这个淡水，这是完全不一样的景色。而且不一样的时段，早上清晨的话就是朦胧美。那你说有人说，这个中午啊，太阳很大很热啊，不会哦。你看那个海浪啊，这样一波一波的有白色这样过来，也是很漂亮啊。那黄昏呢？太阳很浪漫。对，就是淡水最有名的就是淡水的这个夕照。夕阳。对。所以我是觉得。带领他们来可以走过淡水这么多的地方哈，让他们惊艳的话，这个心里面觉得很高兴，非常的高兴，而且他们也很满足。是。那陈老师您呢？对于就说这个导览，那你的自己的心得跟感想？我觉得就是淡水哈，不管山上、市区、海边，都有它的味道啊，不一样的季节，不一样的时间。也有不一样的味道。淡水的山区绵延大概有2000多公顷那山区人有山区人的文化。对，像山区人的文化，因为早期我们从大陆沿海省份移民过来的时候，他们是聚落型的发展。比如说同样的姓宗亲，同样附近家乡的人一起发展。对，然后再后来，因为他们的农产品从山区开始耕种，农产品要销售的时候。要拿到市区来卖，渐渐的才形成一个所谓的互为街这个概念的。那山区人跟现在的互为街的人又有不一样的文化。山区人比较团结，比较合作。对，有时候你看，就是说我们到山上去的时候，看到说远远看去整片山，那就是黄石镇零零落落在山头了。但是他们有事情要集合起来了，又能够马上集合起来团结合作。这个讲起来就是说。很不可思议，因为回到100多年前的时代，你根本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联络嘛，对不对？也没有电信设备，也没有什么大哥大啊，甚至那个时候水啊电什么都没有，但是他们可以这样子生活下来。那山区的人生活从古早的时候生活到现在，他们还保有那份特殊的文化。那淡水市区的人就比较没有这一方面的，因为淡水这个讲起来也是一种老淡水觉得所谓淡水的悲哀了啊。早期中正路老街，对不对？我有没有赚到钱没有关系嘛，反正这个房子是自己的，我把铁门打开，可能卖不到多少钱，晚上打烊了没有关系，不会有租金压力。对，我没有什么压力嘛。那现在不一样了，我老了，对不对？年轻人有时候不传承，对，他不想接，不想接嘛。然后你会觉得说生活最要紧嘛，面对生活现实最要紧嘛。结果就有外地人说这样了，我把你租下来了，租金很高，你都不要烦恼了。结果就把那些不一样的商业味道带进来了，变成了现在的老街。对，那像以前早期的海边，我们鱼啊、虾啊、蟹什么东西的，几乎
随手可得了、嗯嗯嗯，而且海边有海边生活的乐趣的，有船啊、游泳啊、钓鱼什么都可以，好、啊、抓那个蛤蜊什么都有。结果现在因为改变了，那这个是随着时代的变迁没有变，没有办法了、嗯。那就是说，如果有人能够把这些东西保存，尽量保存，甚至说把这些东西又发扬出去，说以前的淡水就是这么样淳朴的小镇，这样子，如果能够这样子是最好。嗯、但是有时候。随着时代的变迁没有办法，但是就是说在所做得到有限的范围里面，你把这些有形的东西，包括还有无形的，包括这些人与人之间的感情啊、文化，尽量把它留下来，传承下去，传承下去。这个是我们淡水文化基金会，不管是推出这个世界文化街车哦，淡水世界文化街车，以及我们像洪老师跟陈老师持续的帮我们在地讲故事，来传承这个最主要的一个概念。今天很感谢我们淡水文化基金会的洪老师跟陈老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那透过他们的讲解说、哦、我想更多人就会更对于这个街车更有兴趣、哦、每个礼拜六礼拜天对不对？礼拜六哦，礼拜六，礼拜六早上到下午时间，每个小时一班车，有兴趣都可以上网来搜寻哦。感谢您的收看，我们这一集希望好所在到此告一段落，下个礼拜同一时间我们再会喽，拜拜。